我们的灵魂，你是否也感觉到内心深处的深刻？走出城门的心门，我们一同能欣慰，先为生活的快乐，人们热恋全程，天空晴朗，白云飘扬，地表震荡，海洋风浪，听着音律轨迹，提醒声音逃跑的方向，喜乐起扬，奋力成长，感动世上山河星光，就是没人留下独一无二平凡却珍贵的梦想。大家好，我是来来。这一次我们来到的地方非常的跟之前不太一样。我们这次找的老师，之前找过了录音师，找过音效师，找过了修音乐的、修乐器的老师。我们这次找到老师呢，他负责做的是大家常看的电影的背后的音效，就是举凡这么说好了，来来这样走路啊，可能你们都听不太到来来的脚步声啊。他们负责把这个脚步声做出来，我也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这脚步声是用做出来，不是就收音就好了吗？那我们就一起来访问一下我们老师吧。走走走，就这个声镜录音工程，可能拍的不是很清楚，那我们就直接进去了。OK， 我们现在就已经进到了老师的办公室了。这一道门接下来就是可以走过去了。我们来跟大家讲一下这个门哦。这个门非常非常的可以让大家知道一下，这个门非常非常的有特色。基本上呢，它拿来关的呢应该是小朋友，所以表示我们的老师应该有小孩子。所以老师在哪里呢？有人在吗？有人在吗？为什么会有2个铁门呢？而且上面好多不容易，这不容易。来，过来，来，这个老师我认识，他是教我的老师，他是班铁祥班老师，在这里跟大家做个介绍。我在那个演员训练班上课的时候，老师是教我们的。那既然有2道门，我们不知道老师在哪里，我们来做个那个选项好了。来，导演你跟我猜拳好了，我们猜拳一下。那个，如果说你赢的话，我们就选你就选一道门，然后我赢的话，我选一道门。来，剪刀石头布，好，你选哪一道门？这一道，确定？你不要因为你选这一道，我就会特别喜欢你。他只是因为上面有写班铁祥班老师的名字，我相信我不会这样子。好，没关系，反正愿赌服输，大家都要知道这个道理。那我们就走这一道门。哦，老师，一样的隔音的门，而且刚刚是门刚才被锁起来，反正老师一定在里面。好，那就知道，这样有种抓奸的感觉。不过不要担心，我们又要抓奸。老师，你看，我突然发现导演的那个第六感特别好。你看，导演就是直接可以知道老师在哪里。老师你好，嗨，你好，嗨，老师我是来来，嗨，你好，来来，你好，嗨。老师是姓刘嘛？我听说是这样子，没有错。你听的的确是对的。耶，太好，那我没有叫错。是的，嗨。那老师，你有没有什么那个很有份儿的名字？就叫小刘就好。小刘 ，OK。那我不可能叫老师小刘，所以我还叫刘老师。刘老师，刘老师。我们今天来找您，就是因为您是一个非常非常跟其他我们之前去访谈的音效师、录音师特别不太同的师傅。老师，您是成音师。可以这样说，是可以这样说，是的。您负责做电影的音效。就是我们这边实际上我们这边会做电影、电视跟动画。哦，对。老师有什么已经拍过之前很有名的吗？有没有大家可以稍微知道一些？
哈哈哈。man， 哦 man， 没有，像之前是有在这边我们是有做过，像是王小弟导演的，像说他那叫什么，刺猬男孩，刺猬男孩，对，刺猬男孩。然后我们也刚结束掉一些，就是马来西亚那边的连续剧，电影，对，嘿。马来西亚那边有拍电影哦，有哦，都不知道。那老师，我们今天来，我就直话说了，我们就是要访问老师，关于老师你这一行所会听到的一些声音，以及你是如何的制造这些声音的。OK， 那实际上你今天来，我们现在在做类似就是我们在做游戏音效，游戏音效，因为我们也是有在帮一些游戏在做他们的音效 library，对，那所以我们就刚好你进来的时候，我刚好还在收他的那个声音，做的音效声音，收声音，所以还有另外一个老师，是的，另外一个老师就是坤师傅，是的，没错，那他就在如果说可以看得到这边的话，实际上呢，他就是。你看这边我们都有玻璃嘛，我们可以从这边可以看到坤师傅在做什么。来，等一下哈，坤师傅，来，请站起来一下，这样子。老师站起来，快，坤师傅在这边，对，那坤师傅这边就会专门做，他就先帮我做那个音效的声音，然后我在这边收，也确认说他是 OK 的，就这样子。哦，所以老师你们2个人合在一起才能够称之为成音师。可以这样说，怎么跟成音师怎么讲，感觉很像中药的中医师的感觉。可以，你也可以这样说。不是吧？这个不太对吧？不会啊，其实你就把我们想象是在做主菜一样啊。就是要做一个好菜的话，我们也需要收集很多的不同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要准备很多的素材。那之后我们重新再混的时候，才能做出一个好的菜。就这样。OK， 对。那老师，我们就先请老师为我们示范一些。声音的制造过程好了。OK， 那这部分的话，可能你们要先到那边去了。OK， 好。那我们就直接切入正题了。老师，我们就麻烦你为我们示范一下你怎么制造声音的。先来示范一下。我们以前那个小火，小火我们以前都会用这种。这香烟盒外面那层纸。来来声明，来是不抽烟的，所以我真的没看过。我现在示范，它能做出什么声音来？好，你自己去想象。是火，你想象有一团火，煤炭。我的天啊，很像哎！你们电影上面看到的火就是这样制造的，只是你不会看到老师在那边戳这个。示范一个那个我们拉弓的声音。我也会拉弓。对，那我们就一起来配合好了。好，我先来个架势，弓在这里。那要放掉吗？放掉就射出去了。那另外的声音就可以。天哪！那刚刚那弓可能几千斤吧，有点累了，我就快要冒汗了。大弓啊！对啊！天哪，老师这个，等一下，这是什么？简易型壁挂支架的说明书，再加上老师这支是什么笔？原子笔。
圆珠笔。只要挤满这2个东西，你就可以制造出在家里拉弓的感觉，很棒吧？谢谢老师。老师还有没有别的？然后再来就示范一个走草地。草地我们要先将那个报纸，先撕。老师，我突然发现你撕的非常的纯熟，哎，以前很常撕吗？对。你，它其实可以做蛮多东西的。大家就知道了。想成为一位那个成音师，你就必须要拥有良好的撕纸技巧，像这样的。好，撕成这样以后，卷起来。这其实也可以当那个花。哦，送那个花。哦，对，这个声音对，超像。然后草地我们是这样做，像不像走草地的声音？然后拨树枝啊，老师，一定要在这个板子上面吗？还是不一定？看它的状况。有时候是要水泥板，有石头的话是水泥板加皮鞋。那老师，我们来配合一下，因为来是演员嘛。现在大家看过《惊声尖叫》这种恐怖片嘛？就是通常杀人魔在后面，我们现在跑到草地上被追杀的感觉。老师，那就跟着我的脚步了。好。你可以跑快一点。好。通常这样，结局就是主角就死掉了。通常你转过头来看这边，再看回去那个地方的时候，通常杀人魔都在后面了，对不对？老师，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什么吗？还有没有什么？还是说这个老师？对，老师，对，我刚刚提到这个水管嘛。这水管老师你上来要打算做什么？水管我们就给它做一个绕的声音，它就有一个很特别的声音跑出来。你可以听听看。这是一些蛮诡异的声音。我觉得好像那个，没有，我觉得这不是诡异的，我觉得好像那个，大家看过一个很经典的片子吧，《星际大战》有没有看过？那个主角在启动那个飞体之前，老师你帮我配音啊。老师要加快一点哦，我要飞了。有没有？太棒，有没有？这种星际大战的那个配音，只要在家里有一个水管，然后请你的爸爸或妈妈或哥哥或姐姐或弟弟妹妹在旁边，你就可以享受坐飞艇的快感，真好。老师，那还有这边还有那个一件衣服是要干嘛？这个也是吗？衣服就比较平常了。不是要变魔术，它是要做飞的声音。飞走。哦，那个武侠片的吗？对，然后飞进来。老师，你再试一次。现在杨过掉下来了。古墓派轻功就这么简单。古墓派轻功不需要抓麻雀，不需要去找小龙女，不需要进古墓，也不需要跟姑姑成亲。你只要有一件衣服，就可以学会古墓派的至上轻功。老师，你现在把一个报纸放在这个地上，是你还有什么东西要变出来吗？开始跑哈。停了。好，下马，然后拴绳。
哎，真好哎！这样的话，老师，你这个配乐如果去我们演国剧的，这样配乐一定更刺激，更精彩。哎，老师，我突然想到，刚刚这样子套下来，除了那个幽浮有点太超过的情况下之外，其实我们可以来一出哎，怎么样？假设今天我是一个大侠，我好爽，我当大侠真好，我从来没当过大侠。一个大侠从山上的星空飞下来。然后呢，走在草地上。好，我帮你配一下。你要先飞吗？对，当然先飞起来。可以，来。好，来咯。啊？什么？什么？我后面很帅？哎，我知道了。好，那个老师，我们先讲完嘛。我们下来之后，我们走在草地上。好。然后发现一匹马，那我就上马。好。上马完之后开骑马。加快，然后停下来。停下来之后呢，拿起马上面的弓，拉弓，好，射箭，打败敌人，耶！这样可以吗，老师？可以。太好了。好，老师，那我们就开始了哦。来。来吧。我是记得有一次，我刚好在跟昆师傅一起在用一部片子，然后因为里面有一段是他们是要拿着枪，就是一般你知道那种手拿着铁金手枪或什么之类的。那照理来说，因为那时候我也没有那种道具，对，我也不可能去拿着真的枪过来用，或者是也可以说去买像类似像有一样重量的，但那时候是没有这种器材，没有这个道具，所以那时候就那时候我记得昆师傅就拿出来了，这我可以讲，可以。那时候昆师傅就拿出来了，那叫什么？那个钥匙喇叭锁头，它两个合在一起，然后那个重量就跟真的枪很像。然后呢，因为它那个喇叭锁其实你这样拿着，或者是摇晃或什么之类的，它都会有跟咔啦的声音，就听起来很像那个枪的，你知道，当你在 handling 那个枪的那个感觉。所以那个让我觉得印象很深刻。对，因为我是觉得是，我会有那个印象是说是，如果你看到这个东西，你要真的要去拿那个东西出来，就像我说枪，我是要去拿真的枪过来，不可能。那后来看了昆师傅拿那个东西出来，我觉得很特别。对。那老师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类似这样子的？就是你，比如说今天刚刚老师提到用枪，可是没办法，当然不可能，台湾不可能合法持有一把枪嘛。所以
那有没有什么东西，比如说我们火箭筒啊，或者是那种 TNT 爆炸那种声音的话，那总不可能就是真的去生一台 TNT 出来爆炸。对啊，爆炸那个是资料库里面有，资料库里面就有。那老师就是就像老师刚刚提到这种枪的，那还有其他的声音也是这种特别方法制造出来。其实蛮多的啊，如果要这样讲的话是蛮多的。像人家那个水泥工在用的那个，知道吗？那个推水泥的那个，对，那种铁做的。以前早期是用那个做那个抽刀，抽刀声，收刀都是用那个做的。星星的那种声音。哦，那还可以再多讲一点吗？因为我开始有点兴趣了。这种东西实在是太多了啦。太多，讲不完吗？去想象啦，因为早期没有这个冲天炮的声音，也没有办法拿个冲天炮来放再来录，没有，因为你临时要的。那时候就想了半天，后来是以前是盘带的机器录音机，因为它可以调速度，然后就异想天开，看这样就试试看可不可以用，就是把它的速度调到慢，最慢的速度去录，那我就撕报纸。就抱着这样慢慢撕，它会有声音。撕完以后，再把盘带的速度加最快去放，就蛮像那个冲天炮的声音。就是那时候当时想出来的。因为老师说太多了，就是你要就是除非给老师写满一排的问题，就专门问老师说什么拔刀的声音老师怎么制造。其实做效果蛮多，很好玩，那个都是要看的状况以后，然后再来想象。有碰过有一次，那也是蛮早的，就是导演要求那个画面中弹，他们有做那个特效，就是喷血，可是我们没有那个声音，后来就想半天，几个人就想一想，去买那个面粉回来，面粉有那个稠度嘛，就把它调，然后去挤，用手去挤那个面粉，它就有那样，就一直录到很满意的声音，然后再拿回去，是有通过用面粉去做那个血浆爆出来的声音。哦，因为血浆爆出来的声音基本上很难录得到，不可能，主要是基本上是不可能录到。像说你刚刚所讲瓦力那个问题，像其实很多的电影的例子都有，除了瓦力以外，像说驯龙高手。里面的那个黑色 Night Fury， 或者是那个叫什么 Stitch，Light on Stitch， 就是另外一个迪士尼，那叫星际宝贝吧？对 ，Stitch， 对 Stitch， 对，那他们的基本上他们就跟配音员很像，那他们因为不管你怎么讲说是不是用文字语言，这是我的认知啦，那我不太清楚其他就是。因为你是用很多东西什么样，的确是，用文字去讲比较简单，但最原始还是要靠一个人的那个声音，像快乐、喜怒哀乐这4个最基本的，对，就看你怎么去搭这个，用那个人声去转变，然后去把它弄出来那种感觉。就比如说刚刚提到驯龙龙嘛，龙这个你不可能在世界上。你可能连龙的声音都听不到，你完全没办法去想象龙的声音要怎么讲。那老师你们都会怎么去揣测出来？就是完全纯粹靠想象吗？就是像比如说刚刚才提到的什么瓦力啊、瓦力机器人那种哇这样子的这种声音，就是你们要怎么样去揣测出不可能存在于这个世界上的声音？这个我是有个例子啊，就是说我自己本身有做一个卡通叫严小妹，那这个严小妹里面有一集里面是大恐龙，就是从那个主角它演变成了大恐龙，然后呢他要开始就很像哥吉拉一样，就是开始摧毁这个城市这样子，那他就要有那种有些是要有这个情绪在。那一般来说，因为 library 实际上是有一些啦，但是因为你不能所有都用 library， 不能所有都用素材库，对，要不然基本上听起来都差不多，都一样。所以那时候我所做的做法是，我基本上就是在
麦克风前面，然后我就是用自己的声音去吼。对，那这个有帮助到那些我家有养狗，然后那狗狗的声音基本上有时候会去唱歌，像都会这样，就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借由这样去录进去，然后呢，在某些的时候，当可能在大喊的时候，我再稍微加那个动物的那个，就像狮子啊那种大开口的时候，会有那种喉咙那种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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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声音，所以这样再把它添加起来，会比较听起来像它就是不要所有都是人，那加一些动物的素材把它加起来，所以它整个听起来就觉得挺像是个这样，就是存在这里的生活上面。绑架我们的灵魂，你是否也感觉到内心深处的深刻？走出沉闷的心门，我们一同能欣慰，身为生活的快乐，人们热恋全程，天空晴朗，白云飘扬，地表震荡，海洋风浪，听着音律轨迹，提醒声音逃跑的方向，吸了气氧，奋力成长，感动世上伤和星光，就是没人留下独一无二平凡却珍贵的梦想。